朋友们，大家好！车轮轴承，相信咱们大多数的朋友都不陌生，特别是开过大货车的老师傅，都知道要定期做一下车轮轴承的保养。因为货车嘛，都是拉重载，轴承的承重力大，摩擦温度也比较高，所以说上面的黄油啊，特别容易液化掉，需要定期的保养清洗，然后打一打黄油。那我们家用车的车轮轴承，虽然说不用重载拉货，但是跑起来的时候转速也是特别快的。这上面的轴承要不要定期保养呢？我这里准备了几个轴承，看一下呢，大家就会明白了。这就是我们家用车上的车轮轴承，右边的这个是单个的轴承，一般是15万元以内的家用车都是使用的这种价格能稍微便宜一些。左边这个呢，轴承和轴头是一体的，想要换轴承就必须换这个总承才可以。中高端车型用的比较多，但无论是哪种轴承都是一样的。朋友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轴承。它完全都是密封的，有这个油封盖的给它盖住了。想要给它打黄油，就必须要将油封盖给撬开。但是，一旦这样，就极有可能因为不小心把油封给撬坏了，导致它变形，以后密封性受到影响。时间久了，里面的润滑脂就会流失，轴承干磨以后就很快会坏掉了。并且还有的车型它这个 ABS 的信号盘也是集成在轴承的油封盖上面的，万一给撬坏了，还会影响到我们的刹车方面。这个轴承的另一面它的油封已经被我拿掉了大家可以看到里面其实就是一圈钢珠，属于滚珠轴承，和咱们家用的摩托车、自行车甚至是小推车轴承都是一样的。当然这种轴承只适合轻负载的设备，像一些大货车都是要使用那种锥度的滚针轴承，能扛重载使用。但是也有个缺点，就是需要定期的来保养打黄油。所以说咱们这种家用车使用的滚珠轴承是不用定期保养的。唯一的弱点就是害怕碰撞挤压。我给大家看一下前几天修的一辆起亚车，它这个事故就属于侧面撞击，被另一辆车正好撞到了轮胎的上沿位置。虽然说给它拆解的时候只明显的看到减震被撞弯了，但实际上像轴承、下摆臂、方向球头、刹车盘等这些配件肯定也是有损伤的。但是这种情况如果咱们车主不去要求更换，修理厂或者保险公司是不会给你直接定损的。车修好了，轴承没给你换，但是后期可能车开不了多长时间，就会出现轴承异响的问题。所以说咱们车主朋友一定要知道这个细节，如果轮胎的位置受到撞击了，走保险维修的话，尽量要求修理厂给你同时更换掉，避免我们后期还要自费维修。车轮轴承在正常情况下，绝大数车型在10万公里以内都不会坏的。当然这个也不是绝对的，比如说有些朋友经常涉水开车，让这个轴承里面进水了，导致里面的润滑脂乳化，也会让车轮轴承早早的坏掉。就是有的粉丝朋友说车跑起来有异响，想知道怎样去判断是不是这个轴承坏掉了。这个呢分为2种情况，第一种就是异响比较严重了，检查起来也特别简单，就是把车轮给顶起来，用手去转动一下，或者是干脆挂档跑一跑，有嗡嗡异响的声音，就说明这个车轮轴承是坏掉了。这是第一种异响比较严重的。那第二种呢，就是异响的声音很小，甚至只有跑高车速的时候才会响。咱们很多朋友都误以为是胎道、轮胎的问题。那这种要怎么区分呢？其实也很简单，我们可以在车速跑起来以后摘到空档来滑行一段距离，通过切断变速箱驱动力的方法来判断。如果嗡嗡异响的声音没有变化，那就说明不是车轮轴承，需要去重点检查轮胎或者是其他的部件。反正如果滑行的时候嗡嗡异响的声音变大了，那么基本上就能断定是车轮轴承的原因了。而且咱们可以在车辆跑完长途以后，用一把测温枪分别测量一下4个轮毂的温度，哪个的温度超出太多就重点检查哪个，在排除掉刹车钳、刹车片等这些部件没有问题以后，也能大概的判断出是哪个轮子的轴承因为干磨产生的异响出现高温了。当然咱们也可以直接去修理厂用专业的听诊器或者是噪音检测仪来判断，这样能更加精准一些。好的，本期视频呢就分享这些内容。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点赞关注，后期会为朋友们分享更多的修车养车知识。有车辆方面的问题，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都会及时的给大家回复。感谢支持，我们下期再见。